孩子是活蹦乱跳的，自己爬到手术床上的，最后就变成一具尸体了。没把咱们的孩子当人呢，真是啊！医院给的这个结果叫弥漫性肺泡出血，说是肥胖和打鼾导致的。据大风新闻，新学期开学在即，黑龙江省哈尔滨市一名10岁女童手术后却再也回不到课堂。女孩母亲汤女士介绍称，女儿3、4岁时，他们发现扁桃体肿大，有时发炎导致发烧，那时医生称不用管，到了7岁左右，扁桃体自然会萎缩。汤女士说，女儿今年10岁了，平时也不再发烧，只是睡觉时有时打呼噜。她想问问医生，究竟要不要做扁桃体切除手术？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儿童医院、黑龙江医院的医生说，可以通过微创手术切除扁桃体。汤女士回忆，8月6日中午12点40分左右，女儿被推进手术室做全麻切除手术。当天下午1点40分左右，有医生告诉她孩子手术一切顺利。没想到当天下午2点30分左右，有医生告诉她说，孩子咳嗽并伴有肺部出血，可能要送 ICU 救治。大约10分钟后，医生叫汤女士夫妻俩去看孩子最后一眼。医院出具的死亡报告显示，死亡时间是当天下午5时左右。汤女士称，手术前主刀医生、麻醉医生分别单独谈话，自己送给对方1500元红包。汤女士的一名亲属称，事发后他们查看了医院的监控，发现麻醉医生杨某在女孩手术期间离开现场近1小时。8月21日，该医院的一份处理决定显示，经研究决定，给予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医生高某、麻醉科医生杨某免除职务。哈尔滨市道里区卫健委一工作人员称，该医院系黑龙江省卫健委管辖，就地域来说，目前他们已启动调查程序介入调查。